各位網友，大家好，歡迎來到我哋嘅講新聞。依家來睇一睇節目提要：一、美國即將出台新令禁止私人信息流向中共；二、古思堯以台官示威被判囚9個月；三、大陸咳嗽潮又來咗，請睇到最後支持我哋。美國即將出台新令禁止私人信息流向中共。拜登當局本周或推出一項新行政命令，阻止包括中共等在內對手國家大規模獲取美國公民嘅私人資訊。該法令主要對境內資料經紀人、電商或者係中國有可能接觸美國個人資料嘅公司及個人影響較大。美國情報機構認為，中共可能利用掌握嘅外國資料訓練人工智慧 AI 模型，並建立包括美政府員工在內嘅特定人群檔案。拜登政府擔心呢啲數據可能被受關注國家利用侵犯人權、隱私或進行創新。大西洋理事會網路治理計劃研究員謝爾曼喺一份研究中指出，美國3家大型資料經紀公司安克城、律商聯訊和尼爾森公開喺其廣告中宣稱可以批量提供美國現役或退伍軍人嘅個人資訊。網路資料顯示，呢3家公司目前喺中國都開展做數據服務業務。謝爾曼認為，外國政府可能透過掌握呢啲數據從事破壞美國國家安全活動，例如建立關鍵決策美國高級軍官嘅檔案，包括佢哋嘅家庭成員和親密熟人等，目的係進行資訊操作、脅迫、勒索或情報收集。古思堯以台官示威被判囚9個月。有分析指，未行動就判監，香港真係墮落。78歲香港社運人士古思堯於舊年以帶棺材前往選舉事務處示威，抗議選舉制度不公平，未出門已被警方拘捕，被控企圖煽動罪。案件於2月16日審訊，西九龍裁判法院判處佢罪名成立，監禁9個月。看中國就此訪問政治學博士林松。林松表示，古思堯係一位78歲嘅長者，其實應該受到人們嘅尊重。大陸咳嗽潮又來咗，隨着中國傳統新年假期結束，大陸好多公司已陸續復工，但辦公室咳嗽潮令人擔憂。據報，唔少員工喺辦公室同時出現咳嗽等症狀，一啲人經歷都偏爽甚至劇烈咳嗽。中國官方承認新冠疫情大年後會上升。中國疾控中心病毒病所研究員陳操2月4日喺中國國家衛健委嘅發佈會上表示，目前中國本土病例中新冠病毒嘅 JN.1 變異株已經成為優勢嘅流行株，感染病例主要以輕型為主。隨着年後人員跨區域流動以及人群聚集性增多等因素影響，預計新冠疫情將逐步上升。